3月25号，四川省应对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疫情应急指挥部发布第14号公告称，终止2号公告第一条中暂停各类群体性聚集活动，终止6号公告第二条中疫情期间暂停麻将馆、茶室、网吧等有交叉传染风险的经营场所开业的规定。随着公告发布，四川的麻将馆、茶室、网吧等经营场所将陆续开放。那么，开放后的麻将馆、网吧等场所如何保障消费者的健康安全？复工后的营业情况如何？3月26号，记者在成都市高新区石阳街道一家正在营业的茶楼看见，店内已经有一些顾客在喝茶、打麻将，茶楼的包间都贴上了鸡蚂蚁消毒的告示。该茶楼老板刘玲介绍，他们是在昨天收到的复工通知，线上申报复工得到快速审批后，今天正式开业。就是我们有10个包间，就是说正常情况下，大厅的话我们就是60-70个、60个人都是没得滴点问题的哈。现在有这个疫情以后呢，客人量呢稍微少些，这个也能理解。今天来早上来基本都是熟客。虽然茶楼已经恢复正常营业，但必要的防疫措施仍不可忽视。刘玲表示，除了对顾客本身的体温监测、信息登记外，顾客的聚集、茶楼的通风以及包间内麻将的消毒是茶楼在复工后最为重视的问题。此外，茶楼内的包间采用轮流开放的方式，每天尽量不重复使用同一包间。客人的话，我们不介意太多，分配次的进来。比如说2-3个的话，我们会安排在我们的这个茶楼的这个就是小圆桌，然后已经消了毒的，每天我们3次消毒哈。然后包间里面我们就让他们最多10个人，然后也是麻将，我们是都洗了的哈。窗子的话，我们是安排到全部通风的地方，没得窗子我们是不安排的。然后就说保持空调也不开，保持这个就必须要这个空气流通，大家能安全的在我们这儿里头进行等于是娱乐嘛。对于四川人来说，麻将是日常生活中重要的娱乐和社交活动。正在茶楼包间娱乐的市民甘荣康说，虽然戴着口罩打麻将很别扭，但是能和熟悉的朋友又聚在一起玩，让他感觉生活正慢慢回到从前。他们要求很严格，还是要防控，你知道吗？消毒、量体温，4个人保持距离。都是认识的朋友，认不到的不敢来，必须要认识的朋友才行。这个是一个很好的信号。我们希望就全国哈，全部都复工复产，恢复了历史疫情之前的那种生活。随后，记者走进石阳街道一开业网吧，发现偌大的大厅并没有多少消费者。网吧店长彭凌飞介绍，网吧目前处于试营业状态，只开放上午11点到晚上8点，实行隔位就座，上座率相比之前减少了80%左右。除了测量体温、登记信息等常规防疫措施，他们还要求消费者全程戴着口罩上网，禁止吸烟。整个店的话，我们现在是每天进行3次消毒，开门一次，然后大概中午一次，然后歇业的时候再来消毒一次。顾客下机了过后，我们会拿那个沾了那个8次消毒液的那个抹布，先去把那个键盘、鼠标啊那些全部消毒，然后再用那个喷雾进行喷洒消毒。